妈，你找我？哎，小宝。是这样的，妈妈这会儿啊在店里呢，跟邻居们啊刚才提起来你说的那个 APP 的事儿，我跟你爸也说不清楚，你来跟他们讲讲啊。哎，小宝啊，那个在网上卖海鲜靠不靠谱啊？阿姨，10年前让您在网上买件衣服，您自己不亲自试试，您肯定不放心。现在您看您哪件衣服不是在网上买的呢？现在各行各业都在网上销售，咱们卖海鲜在网上卖肯定也靠谱。哎，那小宝，你快跟我们说说具体该怎么卖呀？啊，那我给您讲讲我们这个 APP。我们这个 APP 啊，其实就是提供一个买卖双方的一个平台。卖家呢可以把自己的货品放到 APP 里自己的店铺里进行销售，买家呢也可以搜索自己想要的商品进行购买。哎，小宝，那就和淘宝是一样的意思喽。啊，它跟淘宝其实还是有一点差别的。我们会进行一个货品的一个严格的一个质量把控，然后在通过以后，我们才会让货品进行上架，并且我们的物流会进行统一的一个发货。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了啊。阿姨，您要有什么不明白的，您到时候再问我。没有了。我清楚了。哎呀，小宝啊，你不光是继承了你爸妈的事业啊，还把它发扬光大了啊！是啊，而且啊，还带领着我们致富了，小宝。对呀，真是个好儿子啊！哎呀，儿子呀，你听到没有啊？邻居们都在夸你呢，妈妈为你感到自豪。那行吧，那我就说到这儿了，你好好的照顾自己啊。拜拜妈。好了，会员搞定。谁会来？我去看。楚云飞，我来看看程心。进来吧。云辉。啊，叔叔阿姨，我来看看程心，有点担心他。怎么样？没精神，状态不好就休息几天。公司的事别操心，好好休养。公司要选代理董事长了吧？欣欣，公司那边的事情交给我和梁叔去打理，你别太操心了。你瘦了。你也是。我一直都想要来看你，但是外面那些记者24小时都跟着我。我今天也是在马路上转了好几圈，好不容易才把他们全部都甩掉的。我知道，都是因为我。没什么的，当演员对我来说本来就像一场梦一样。以前不出名的时候，总是盼着有一天，全国的人都可以认识我。但是现在真的出名了，忽然觉得这样的生活真的挺累的。别这么说。我是说真的，正好趁这段时间也可以消停一阵子。现在反而觉得挺舒心的呢。其实啊，要找一份自己喜欢的职业，挺不容易的。我知道你一直很努力，1年说长不长，说短不短。佳佳，你还年轻，以后你的选择机会还会有很多。老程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佳然，好好的找一男人照顾你，我也就放心了。
你现在最重要的呀，是做回之前的小公主，重拾之前的快乐心情才对，知道吗？陈氏是陈叔叔的心血，陈星又是他唯一的女儿，这个时候怎么可以让她当一个快乐的小公主呢？这时候大家应该帮她重回陈氏。欣欣是我的女朋友，我觉得我有能力帮她处理好这一切，不需要其他人操心。喂，有什么事儿，电话说不行吗？几点？好。你这是怎么了？你这才被关进去几天啊？怎么弄得像是要交代后事一样呢？你不要想那么多嘛，这一切都会好起来的呀。我怎么能不担心呢？孙定宇一直记恨我，我是担心他会对程氏下手。程兴少不更事，虽然有老梁辅佐，但我还是担心他会受委屈。如果是程心的话，你也不用太担心他。虽然我跟他现在还有误会，但是我会尽快找他谈的，消除误会，然后尽我的能力，全力去帮助他。锦上添花容易，雪中送炭难。谢谢你。你看啊，现在万事俱备，就等着 APP 上线了。想想真的有点激动啊！希望咱们的生意啊能更上一层楼。那是肯定的。等老郑忙完诚信的事回来一看，吓死他。这没事。谢谢。找我来做什么？我脸上有东西吗？挣钱，我们在一起吧。我自己来。你听清我刚才说什么了，是吧？我们一直做朋友不好吗？因为诚心。就算没有诚心，我们也只能做朋友。我想现在是时候跟你说再见了。
喂，琳达，你今天不来跑步吗？我在机场。你在机场？你是要出差吗？你在听吗？我升职了，要到香港去述职。那你要去多久啊？你别走啊！你在机场等我，我现在打车过去找你。师傅，麻烦您开快点，我赶飞机呢。好，能快我一定快，但是我可不敢违反交通规则。再说了，这个时间点去机场的路都是堵车，我可不敢保证。现在这个城市是一片混乱。陈氏下周要推选代董事长，这个人一定要是陈星。只有欣欣当上这个代董事长，才能够保住城市的这份产业。我也想帮我爸保住城市，可是我心里没底。为什么呀？你上次又不是没有听说，那帮股东对我群起而攻之的样子，简直要吃了我一样，太吓人了。欣欣啊，你爸程建业当年在手里捧着铁饭碗的时候，就敢依然辞职下海经商。你作为他的女儿，怎么就没有他那种天不怕地不怕的精神呢？哎呀，算了算了，那比起保全城市，我倒愿意我女儿开开心心的过日子。你好，我问一下，最近一班去香港航班起飞吗？刚刚已经起飞了。谢谢。喂，姚小姐。喂，孙总。哦，我刚刚手机没有在身边，没有接到你电话，不好意思啊。有什么事儿吗？今晚一起吃饭如何？行啊，我也正好这么想的。我去接你。不用了，那个你一会儿把时间地点发给我，我自己过去就好了。好，那今晚7点 follow。一会儿见。哎，梁总，梁总，哎，快走。哎，梁总，您不能坐这儿，今天你得坐那儿主持大局啊。这个不太好。哎呀，梁总，你就别推辞，咱们在座的各位除了梁总啊，还有谁能坐这儿？是不是？是的，来了。哎呀，快去吧您。坐。
目前，陈总出现了一些问题，但城市集团这么大的船，不能一天没有船长啊。梁总说的有道理，公司上上下下这么多员工，这么多业务，没人掌舵肯定是不行的。我觉得还得您出面主掌大局，您这个担子不能卸掉。我十分赞同韩总的意见，但是呢，这陈总啊，在进去之前啊，他对公司是有了一些安排的，说让他的女儿陈欣来管理公司。既然是陈总的意见，那我觉得咱们也应该综合考虑一下再做决定。各位，程总的女儿大家有目共睹啊，那是根本担不起这个重任啊，反而是梁总日理万机为公司上下业务运转。我先表明个态度，我赞成梁总出任集团代董事长。我也同意。代理董事长，这件事事关重大，我们还是不要太草率为好啊。梁总，您现在这个时候不能临阵退缩啊！现在公司遭到了重创，股价又受挫，您这个时候应该带领大家重整旗鼓呀！大家说是不是？对，是啊，有道理。只有张龙担得对，只有非你莫属。好吧，我不能这个时候看城市倒下。如果各位股东信得过我老梁，我愿意和大家一起齐心协力，共度难关，让城市更上一层楼。好，说得好。谢谢。很高兴能与姚小姐共进晚餐。上一次姚小姐穿的是一身白色的连衣裙，清丽脱俗，像一株不染尘世的白莲花。这一次又是一身红色的紧身裙，好似一朵娇艳的玫瑰。谢谢孙总夸奖。姚小姐对我上次提的建议考虑的怎么样了？我回去呢，确实考虑了一下。你看，像我这样一个没钱没势的小女子，又想在这个圈子混出一点样子来，没有一个值得依靠的人，还真是不行。只不过什么？只不过上次孙总您的房卡确实把我吓一跳。可能你还不太了解我，我呢并不是一个那么随便的人，就包括我和程建业，只是发乎于情，止乎于礼。所以孙总，咱们俩能不能慢慢来？有趣，十分有趣。那我们就慢慢来。西西，你带我来这儿干嘛呀？跟我走就知道了，走。后点就，哎，要几份啊？一份一个。这边二维码扫一下啊，付一下款。来，下一位。赶紧填价。后点就，往后点，哥们儿扫码去。后点是吧？要辣吗？辣。微辣。微辣。哎，这个来，这个西瓜你自己拿。二维码。这下啊。哎，好，慢走。这位来一份是吧？怎么老周也在啊？怎么样？放哪？跟以前一模一样，一点都没变。海伦，你干嘛？快进来帮忙。走。学姐，你怎么都不来看我们呀？我们可想死你了。对呀，想死你了。学姐，你走了，这里的臭豆腐都没以前好吃了。就是啊。
我这不是回来了吗？来，你们等着啊，我去给你们张罗去。好，排队，排队去。吃辣吗？辣是吧？这个辣，二维码这个啊。一份特辣。特辣，好的。来，辣椒粉，二维码这个啊，谢谢。老师再来。蒜和辣椒粉够。周老板，今天谢谢你了。没错吧？对。你们这些年轻人啊，好，那你先忙着。我们今天表现的好不好？同志们，今天表现的特别棒，走，请你们吃大餐。好嘞。嘘，小点，走。你都看到了。骗我！你别生气啊，其实我就是想逗你开心，让你重拾自信才导的这出戏。我出发点是好，你别生气。逗你呢。虽然今天这一切都是你导演的，但是我真的很久没有这么开心过。谢谢你啊。那还算是一出好戏。良心之作。以前呢，你总是天不怕地不怕的，但是经过这次的事情之后，我相信你应该知道自己有多渺小了。接下来你要奋起直追，才能获取更大的成长。我相信你，因为你一直是一个有勇气的人。我要回去竞争代理董事长，为我爸守住江山。欣欣啊，梁叔，哎，你好啊，欣欣，最近怎么样？挺好的。欣欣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吗？我想召开股东大会。欣欣，你为什么想召开股东大会啊？我想回城市做代理董事长。哦，欣欣，这个想法好，我会全力支持你的。你放心，我会尽快安排，帮你召开股东大会的。谢谢老叔。小陈总昨晚联系我了，他说啊，想召开股东大会，他想回来做城市的代理董事长。啊，城市毕竟是程总的心血，有小程总做代理董事长，我是很放心的。但是小程总毕竟年轻，经验浅。不过大家放心，我会从旁协助的。梁总，就算是你愿意辅佐，但是我们大家伙也不能放心把这公司交给一个二世祖啊，是不是？太年轻了。
好。今天什么日子啊？这么多好菜。你爸特意交代的，说给你们补充点营养，这样脑子转得快。主要是呢，欣欣下个礼拜要竞选代理董事长，我决定从今天开始给欣欣补课。爸，我可要提醒你啊，陈鑫他是一个看到字就犯困的学渣。我教了一辈子书，什么样的学生我没教过？只要欣欣想学，我肯定把我的毕生所学倾囊相授。谢谢郑叔叔，我一定好好学。老郑，你跟欣欣2个人呢，安心的做教学，挣钱呢就做助教，我呢就把家里的后勤工作给你们做得妥妥的。咱们一家人团结一致，其利断金。来，庆祝一下。走一个。当初程总要求停播遥不可及，咱们赔了平台一大笔违约金。程总答应要承担这笔钱，可现在他出事儿了，这笔钱迟迟到不了账，财务补不上这个窟窿，再这么下去就要影响我们其他项目的进度了。其他哪个项目的进度？电视台交给我们承制的栏目剧。栏目剧不能丢，电视台是我们腾达现在为止最大最稳定的客户。这样，精简一下项目的人员，把所有的预算全部压到最低，空闲的设备和场地先租出去，用这些租金先顶一下。楚总，租金才多少钱啊？根本补不上亏空啊！我再想办法。那我先按您的吩咐安排下去。好。哎呦，郑叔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怎么这么大灰啊？嘿嘿，这个呢，就是我上大学时候使用的教材和笔记。你是说这些书比我年纪还大啊？爸，你不会打算用这些教材来教陈鑫吧？有什么不可以呀？哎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个经济现象它是千变万化的，哎，这个经济原则那是永恒不变的。我教给欣欣呢，肯定都是管理学、经济学当中的最核心的知识点。这次学习啊，时间紧，任务重啊，我们要充分的利用好每1分钟的时间。哎，我呢制定了一个学习计划，你们俩看一看啊。早晨6点起床，洗漱，吃早饭。晚上睡得怎么样？还挺好。6点半准时上课。上午呢，我们讲一讲经济学和管理学。下午呢，我们讲一些企业管理当中的经典案例啊。
感觉怎么样？我有信心，满分不敢说，但是我觉得至少有90分以上。哎呀，太棒了，宝贝女儿！怎么样啊，郑叔叔？自己看。这怎么还不及格了呢？这些心挺自信的呀。你不是说你都会了吗？你看看，这是什么呀？这都是低级错误呀！这几天算白学了。老张，这么短的时间，孩子能学成这样已经很不错了，你就别打击孩子的积极性了。我觉得现在这些都不重要，我是担心欣欣。欣欣真的不行，他对企业运营完全没有理解，光靠死记硬背，他是应付不了城市股东的。那你好好跟他讲讲呀。该说的我都说了，该讲的我都讲了。有的时候这个事情，真的就是要靠悟性的。他悟到了，一通百通；悟不到，再努力都没用。你哭了，我爸就是这样，总因为成绩凶人，你别往心里去。我是芥末酱的。不过你没事吃芥末干嘛呀？我困啊，吃芥末提神。我就不信我学不会。你这样不行啊！你这2天每天起得比鸡还早，本来就没休息好。我才考52分，我想睡也睡不着呀。你不能这样！哎呀，你还给我，你还给我！我才考52分，你让我怎么睡呀？我觉得我明明都学会了呀，怎么还考不及格呀？你接触这些东西本来就没2天，能学成这样，已经很不错了，很不错了。可能我真的不是学习的料吧。别否定自己。你还记得你大学的时候是怎么复习的吗？然后这一题啊，以下不是传播学研究范围的是 A 内向传播 ，B 外向传播 ，C 公众传播 ，D 人际传播。我赌 C 公众传播。答错了，正确答案是这个。
陈总之前有过批示，小款项直接找财务，大款项先放一放。请进。这样，你告诉他们，等城市的代理董事长上任后，马上处理这件事。林佩啊，请坐。程叔叔这段时间没在，一切都交给您打理，您辛苦。应该的。我和老陈一起工作那么多年了，他出了事，我自然要扛起公司的业务，要不然怎么对得起他这么多年对我的信任？哎，你今天来是不是有事？确实有点事儿。之前程叔叔叫停了遥不可及这个项目，说所有的违约责任都归程氏来承担。那现在违约金迟迟不到位，我们腾达其他的项目都没法正常运行了。这个事儿，老陈和我提起过，但现在程氏的情况你也了解。刚才我打电话的时候也没逼你，现在程氏群龙无首，大笔资金往来全部冻结了。所以我这不就特地提前过来跟您打声招呼，希望您1个星期以后尽快的把违约金拨给我们。你不要跟我打招呼，1周后谁做代理董事长还不一定呢。梁叔，您别跟我开玩笑了。说这程氏上上下下，论资历、论经验、论能力，除了您，还有谁呀？你还不知道，星星也向董事会递了精选申请。程鑫要当董事长，我也不清楚他是怎么考虑的。听说这段时间他和郑钱在一起啊。不过这件事不会影响你，你是星星的男朋友，你想用钱，他肯定会批的。不一定。遥不可及这个项目是程叔叔为姚家人量身定做的，程鑫怎么会满意呢？这正是我最担心的。按理说，我应该支持星星，但他太意气用事了。上次在股东大会上表现你也看见了。如果他真当了代理董事长，我怕股东们会不同意。程氏军心不稳，我本人绝没有和星星抢的意思，我就是想在老程不在的时候帮他守住公司。我明白，梁叔，毕竟程氏是您和程叔叔一手打下来的天下，程氏交给您打理，于内股东们很安心，于外我们合作方也很放心。我相信程鑫不会主动去参加竞选，应该是身边有人鼓动他才会这么做，所以您别和他计较。看你说的，怎么会呢？哎，我们今天讲课的主要内容呢，就是论资本运作的重要性。资本在公司的运作当中啊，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公司缺了资本，就像人缺了血液一样的道理啊。第一个，我们讲公司资金链的链接。好了，今天的课就讲到这儿。欣欣这2天表现的是真不错，虽然某些理论知识呢，他还未必理解得很透彻，但是作为一个初学者已经很不错了。对付程氏的那些股东，那是绰绰有余啊。表现的是还不错，但是对付程氏那些股东还差点意思。我跟程建业当年是同学，他的学问几斤几两，
那我是最清楚的了。现在新兴的理论水平可比当年的承接业那要扎实得多，那还对不了下面那几个人。但是他们在商海摸爬滚打多年，靠的都不是理论，是实践。那我这2天不是白学了？你老吓唬他干什么呀？现在是大战在即，最重要的是信心。我电脑里还有陈氏最近几年的年报，以前不给你看是怕你看不懂，现在你学了这些理论，可以尝试的去背诵年报了。全文背诵啊？我知道这很难，但是陈氏的股东也知道，所以你才要去背。欣欣啊，郑谦说的对，这样的话呢，能够让你快速的了解城市这几年的经营状况，你才能够更好的跟那些股东去对话。